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灵动生活。我们最不希望呢，就是别人动我们的手机。那么今天分享个小技巧，只要别人动我们的手机，让我们的所有的图标都高速的旋转起来，跳起舞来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首先打开一款 APP， 大家可以看到我的所有图标都在转动，都在跳舞。当然，我们还可以改变它跳舞的形态，比如像这样，像这样，是不是非常神奇呢？当然，这款软件的名字呢叫做 APPSOUP， 大家通过应用市场直接搜索下载就可以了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儿，希望这个小技巧能够帮助到大家。更多精彩，请关注灵动生活，拜拜。